对在天桥角落里一动不动的小猫，因为车祸失去了所有行动能力，所以见了人只能用自己仅有的威慑保护自己。而他是我新年接到的第一个求助。在经历车祸艰难地爬到路边后，就被好心的大学生发现了。他有几次想站起来都站不起来，可顶不住家里的压力，只能在医院给打上一针止痛，就放在天桥下发帖求助。我妈看到后没半点犹豫，跟我说这次一定要去。哦，乖乖，我们救你宝宝，快走。哎呀，这个腿起不来了，前腿也起不来啊。他刚是能爬的，这个地方错位咋办呢？这个不知道，这个骨头好像是碎了，这也碎了。拿点纸。像这种大手术，你做完之后，如果它没有抗体，你的猫的概率很高的，不过有可能会感染的那个骨。手术风险是太大了，做完猫瘟的话，那直接就没命了。你书上列了一个条了啊，救你完还咬人，你是个傻子是吧？主要是疼的，天咕噜了，应该是个亲人的猫。好，没事。哪个坏蛋把你撞了呀？是看完哪流血了啊？一下给它打一针消炎的，明天早上再输液吧。不是，万一怕它尿不出来，万一输液的话，大家生塞了。大白，大傻子，他要是脊椎没伤的话，他应该能尿。大白，你喝水不？看他好像自己都转不起来。你现在这个时候，你打输液又回来整整48小时了，可我们却迟迟不敢给他做手术。他现在就处于一个持续疼痛的状态。对，疼。这个天桥下遭遇严重车祸的小猫，因为2处重伤，连台手术至少要麻醉4个小时。这个不知道，这个骨头好像是碎了，这也碎了，你看。更让我们担心的是，现在根本无法确定车祸有没有伤到神经。宝贝，不是不想给你做，是赌不起呀。肾有可能稍微有点问题，他好像就是喝水少。啊，你看我是谁？不怕啊！挠，啊，放松。就害怕真的伤到神经以后不能手术，看了后面就瘫了。铁柱这个叫铁蛋，目前看出了后半段，前半段目前还可以，稍微有手往那边一示意，他就应激啊。对，不能摸身上，都不能摸，脖子、头。哦，等一会儿，你好，你害怕哥哥啊？哥哥是好人。王铁蛋，我是好人，你可得坚强啊！好，我明天再来看。